那我们要调整的是哪些东西呢？就是要开始准备上材质以外呢，这个窗户我要做一下修正啊，就是楼地板呢，都当做是多的物体，增加的。那也就是说呢，这个窗户应该要紧贴着，几乎紧贴着。切换三二一，所以那当然还有，这个贴图还没校正，因为上礼拜好像 Photoshop 有点问题。那还有，这个虽然我们已经有做了一些复杂的东西，不过这个呢，修正它一下，顺便再做更细一点。那以及把 UV 拆完，OK，所以我会放弃这一扇。其他没有放，其他这个还可以用，所以就留着。那这一根柱子还要再修正，这个柱子，这一个其实是要再切成上跟下，因为其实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，只有这里有边，中间是连续的，一直到最上面，再有一个结构。那所以这一个做要改掉这一个架构。OK，好，那所以从这边开始。好，那300×300 create，OK，好，就再 create 这样子，300×300的尺寸，然后呢，我不需要这样的 segment，全部只要留下，这样，不是这个，是这个加这个，这样留下这样的 segment。好，这里就是窗户中间的柱子跟左右，右键 convert 成 poly。好，打开 Snap，右键打开 Snap，然后我要锁格点加锁点。好，锁格点加锁点，然后就把这个往旁边移。中文输入吗？有。OK，好，那对中文输入注意一下。锁点加锁格点，直接把它往外搬，大概40公分 好，大概40公分的位置，这个也是，因为我已经先在图上看好了，就是 这个柱子如果是50，这里大概是40就是我是已经先在图上确定好 那中间的柱子呢，大概就剩下20。就左右各留10。好，那这边呢，上面下来大概留70到80吧，可能80再多一点，90好了。锁不到的话，先抓到远一点的地方再锁回来。好，大约这个样子。那窗台会坐在这里，窗台会坐在这个位置上面。然后这样一路接上去，好，然后窗户一处负十，这个应该都还记得。不过呢，我要做一下修正，所以这里呢变成负5，好，就是第一层砖负5，OK，然后 insert 尺寸 insert 5，OK。在一处负5，OK，好，也就是说这里呢，我会把它变成这个结构了，多了一个窗框的架构出来。好，因为这样子比较细致，我们面数其实也够用。好，然后窗台一起做一做，box。没锁不到，等一下，关掉，锁点关掉，这时候不需要锁点，我只要锁格。
10公分应该就够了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十公分太多了，这看起来应该只有5公分。好，这个样子。OK，那右键，convert 成 Poly，它背后的面是不要的啊。啊，F2 可以切换。如果你看到选到的时候长这样，不知道选到哪一个，你按一下 F2，确定选到背后。好，那全部选起来，往上搬。好，又要打开，应该这还是不需要开锁格点，那个锁点，锁格点就够了，因为我们这个位置本来就对在格点上，所以应该直接拉上去就好了。哎，还少一个，对，还有地板的厚度忘了算，再往上抓。OK，好，那所以这边现在完成到这样，然后地板的厚度我想修一下，好，就是这个，啦啦啦，这里这一层的造型我想再调整一下，也就是说这一圈还要做一下修改，这一圈，这几块，好，这几块要做一下修改，因为，这看起来它底下有个斜角边，所以我们要还是要生成那个结构出来。就还有这一个，其实应该看一下，如果这个是对的，应该是不对的。好，就是如果那个是对的，这个柱子的位置就是错的。这柱子应该是错的，看起来怪怪的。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很奇怪的结构，删掉它。好，看一下，因为刚刚那个柱子，你从底下看的时候，很明显的位没有左右对称，啊，就是这个上面是这里是要这个地方跟这地方宽度要一样才行。好。OK，那这是一组零组，这一组呢就是都是一样，这已经是可用了，我量好的。那现在只是要做一下修改，所以比较单纯。然后我把它隔离起来，看比较清楚。好，就是我现在在做一些小微调，然后再准备继续往下走。好，你可以用点，可以用 Edge 都可以。好，那我只是希望它底下有一个比较斜的边，所以呢，我网格有到5公分，就抓了这个点往下移到，往移动五好像不太斜，移动十好了，十又太多，十会变成45度角。看一下我们这个做深度是30的话，十差不多，好，抓到十的位置。十或15应该都还蛮好的，就底下有个斜角下来。convert 成 editable poly，检查一下，这一定有面没删掉。delete，选点。那遇到2.5D 锁定的问题，切过来。好，这样子降下来。好，剩这一块，这块呢是一样的操作。这里怎么多出一个点？倒退空白键删掉，检查一下，没事。一样，选这三个点。好，那用2.5D 的操作就是一样的操作，往下拉，只是这里我要 lock 住，这样拉下来。好像有一点点误差，看一下。OK，好，刚刚是没有拉直，好，那这样就好了。所以都。
这个侧面看的时候就会有一个斜方的角，那底下这个门就要再下往下降5公分。好，或者整个上面往上提，哎，不对，不是5公分，10公分。这样子差不多，有没有接到？嗯，还没到。这样，OK，到了 好，其实这一块也是错的，所以这个待会再处理。好，那我们先把窗户的贴图处理完。我所选的那一张图呢，就是你要找到一张无接缝，然后也要把图的比例弄到一致。好，那我现在已经准备好了的图档资料。砖头 好，我已经把那一张图做，我选的那个砖头做了一次2×2，就是水平对一份，哎，不止2×2，因为那张图我选的那张是长方形的，所以先水平变方的，把它调成1024:1024以后，我再把它乘4倍，变成2048×2048的尺寸拿来用 好，所以我现在采用的图呢是2048×2048的大小要给它。开始编辑器。好，就会变成一张很大张的2048的图，show map。好，show map，按下去，材质给这个。先处理这一面墙。这一面呢，就要动用 Unwrap UVW 了。好，这个整个的这一面要动用 Unwrap UVW 来处理。我先 Auto Q 隔离，比较容易看清楚。好，Unwrap UVW 进入全部 Edit 的模式。当然你要省事一点，可以先把窗户拔掉，我们省事一点做好了，先把窗户拔掉，选面，这个面加这个面，grow 再 grow，窗户跟窗框拔起来，好，因为我的贴图是分开的，所以这个就要2个材质球给他们，好，回到。Unwrap UVW Open UV Editor，Ctrl A 全选 Mapping Flatten Mapping 摊平，OK，好，那它会自动的帮你打散、摊开，放在这张图上转。好，那我会希望它完全、完完全全就这一个面，这个呢完全跟顶上接好，所以。就整个大小要接上，因为这样子的话，楼层之间就会无接缝。这张图是无接缝，所以你要完全贴齐。再按一下 Quick Plane Map，好，让它贴上去。所以现在这个上面跟这个的底下是可以重复贴。好，那剩下就是接下来是要，就接下来这个部分就是你的制作上一定要处理的东西了。而且会比较麻烦，按一下 F2。等下先把那个改一下，每次都要改。Config Viewport 贴图的大小，因为那个糊糊的图我就没办法做这个操作。这样才行。好，然后开始。其实因为这个图是一致的，所以你可以其实可以这一排全部选起来，这4个一起做，就是整个所有的窗户的这个面全部一起做。我要做什么事？我要对砖头的位置，这一定要对到。好，这个一定要对到。有一点误差，按一下 Quick Plane Map。
不行，这样会太大，所以叫手动的调，或者如果误差很小是可以免，不行，不够，这个误差还是有点，再放大一点点。大概放大一点点，然后开始移动。应该这样差不多。好多了。好，就是你这个不能让它看起来不合理，就是你的砖头必须接得好。那。再调一下，这一个好了，这一个不怎么好，重调这一块。然后这边呢，因为你在这里有一个这种砖缝是很奇怪的，垂直那个砖缝的纹理是很怪异的，所以我要换，改变它的位置。好，这样才合理。那其他的一样要处理，就是这里、这里、这里跟这里，转90度，可能要把它们排在一块比较好调，好，或者这样调应该也可以，应该也是要放大一点点，好，因为我的。最后的那个最外框有放大，稍微放大一点点。可以按着 Ctrl 移，好，那一样对砖头。OK，差不多。对砖头好像有一块没对到的样子，看一下。有，勉勉强强。哎，这边没对到，那换边。好，这个就是魔鬼藏在细节里的那种东西。好，人家在看你作品集的时候，你的模型上绝对不能出现这种贴图，这种拉扯是绝对不允许。那这种能不能对到精确，那个就是细节。好，但你没有拉扯，人家接下来下一步就去看模型对位，那个贴图对位有没有对到。好，这是要注意的地方，就是你在做作品集的时候要考虑到的。就你对到一个东西没问题了，美术主管就会去看下一个，下一个部分会不会有问题？窗框，好，那这里呢就回来又要用 Unwrap UVW，窗户只要做一个，另一个可以删掉，等一下再复制对位。我应该先给材质。有，还是有抓到，OK，那就可以 好，那材质过来了，Ctrl A 全选，Mapping，Flatten Mapping 直接打碎，直接打碎，因为周围都是同一个颜色嘛，所以我就直接打散就好了 好，这是窗户的区域，比例可能不对，会有点拉扯，不过。应该还可以接受，所以窗户开始先对过来。OK，好，那这是窗户，窗户 然后窗框，这个窗框就比较单纯了，你就直接
Ctrl B 打断。大概比例相近，就不要让贴图产生严重的拉扯就可以，那就自己排一排，旁边排一排就可以了。因为这里的颜色都那个没有什么阴影的问题，你不要塞到阴影里面去哈。OK，好。那这是窗户的部分，Ctrl。好，那看起来就比你只塞一个窗户的贴图，然后里面一块板子来的，更细致。好，OK，然后一样，W，移动，复制一个锁点，不用锁格点，3D 的。那就抓到这个点，锁住，抓这个点往这个点吸，OK，连上。那这样两个窗户就好了。好，所以那个砖墙的边也有，窗框也有，窗户的本体贴图也有，这一面这样才算是完成。好，那 OK，好，那所以现在看到的是这个样子。对，底下这里呢会做一样的操作，一模一样的操作。砖墙和里面的窗户，贴图也已经先找好。就贴图是在之前给同学的贴图库里面，那像这一块是用这个整理出来的。好，因为在这个图面上，我们已经知道这边比较窄，这边比较宽，所以我事实上是把这一面贴这个，另一面贴宽的这个。好，那。你如果要找其他类似的贴图也可以啊，就是要去找图来使用，然后也要开始准备找像这种东西，准备贴这个了，啊，就然后各种水泥，各种门，好，那在我们给同学的图库里面应该都有，或者你再找自己其他额外的图库，好，就这。网络上再去找其他的图，看是什么样的，都还可以换，没有一定要用这个形式。